小贝出场，无人能挡。上帝小课堂开始啦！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？立刻评论告诉我。小贝光荣榜发布啦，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？我的世界僵尸大军挑战又开始喽！呵呵，我们的小菜鸟啊，第一个起床喽，非常开心的来到了怪物学院兵器室，发现哇塞，今天要合成的装备有点酷啊！诶，这不是美国队长的盾牌吗？哇，原来今天啊，我们要合成的全部都是这些超级英雄的装备啊！哇，小菜鸟非常的兴奋，赶紧来到野外开始收集各种资源。小菜鸟每次的装备都是从木头先开始的，所以他要先砍树，打造一些木头的镐和斧头，然后啊才能去下面挖矿。今天小菜鸟需要的是铁矿，还有熔岩史莱姆身上的火焰。啊，小菜鸟现在已经来到了底下，开始合成他的这些工具了。哈，小菜鸟还很细心啊，还特地合成了一把木剑。万一这个矿坑底下突然蹦出来个僵尸，那可不得了啊！啊，经过了一番这个艰苦的挖矿之旅，小菜鸟已经把这些矿石都收集的差不多了。接下来要去挑战这个熔岩史莱姆了。哇塞，在矿区熔岩这一侧啊，有一个这个火红的熔岩史莱姆，这家伙等级是5级啊！哇，刚打了2下就把我们小菜鸟一半血都打掉了。小菜鸟你要坚持住啊，可别在这就挂掉了，那就尴尬了。哦，最后还算顺利啊！小菜鸟把这些东西全部都合成成功了，4个这个火红的熔岩。哇塞，小菜鸟拿上了盾牌，直接变成了美队的样子啊！可是啊，你右手上的那个小木剑暴露了你的实力啊，小菜鸟，怎么起码你也得打一个铁剑吧？哇塞，第一个小菜鸟的房间里面有一大群的僵尸啊！小菜鸟看起来有点呆啊！哇塞，这些僵尸人有点多啊！我们小菜鸟有点顶不住了。完了，老婆的孩子还在后面呢，可不能丢人啊！小菜鸟要挺住啊！哇，只剩2格半的血了。完了，我感觉小菜鸟好像不行了你。咦，还不错啊！小菜鸟利用这个远程攻击的优势啊，只剩1滴血，但是成功的把这些僵尸打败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到了高手的家，高手这时候啊从他的钻石的房间里面出门喽。听说小菜鸟啊变成了美国队长啊，可是啊他表现并不怎么样啊，而且啊差点就输了呀，只剩最后1滴血啊。今天啊高手啊要来给小菜鸟上一课，让他看一看高手是怎么挑战这些僵尸大军的。高手今天要变身的任务是变成蜘蛛侠，他所需要搜集的东西啊就要复杂一些啊。而且啊，我看到右上角啊，因为他是蜘蛛侠，所以还要额外去搜集一些蜘蛛丝。高手也是像菜鸟一样啊，首先要合成一些最基本的这些木头的装备，然后有了这些镐子，才能去挖一些石头啊，一些矿石，最后啊才能去完美的打造这些装备。哎，我们注意到啊，高手的效率非常高啊，只单独的合成了一个木镐子，然后啊立马去挖了一个石块，然后这样就有这个效率比较高的石镐了。哇，高手的动作非常的麻溜啊，很快啊就已经合成了好几种的物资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看看高手啊要去这个矿坑深处挑战一个10级的这个小马。哇，原来这个蜘蛛丝是从这个马身上掉下来的。哇塞，小贝我也算是长见识了。下面啊是一个15级的末影人。哇，这个末影人被打败之后啊，身上爆出了好几个这个末影珍珠。哇，我们的高手这个运气一向是非常的好啊。接下来高手只需要把最后的一项这个钻石全部收集成功，就可以来合成喽。哇，高手一共带了8颗钻石，然后4个蜘蛛丝，最后加上4颗这个末影珍珠。哇塞，高手直接变成了这个超凡蜘蛛侠，背后还有4颗非常尖锐的这个尖角。高手来到了钻石房间里，哇，他要挑战的是一群10级的这个死神僵尸啊！哇，这些家伙拿着这个大镰刀，看起来好恐怖啊！不过高手的蜘蛛侠好像是会飞的啊，他会这个穿越啊，一点都不怕这些家伙。哇，而且高手的攻击力也非常的强啊，只要一下就可以把这个死神僵尸打倒了。哇，这些个家伙拿我们的高手基本上没什么办法，因为他们移动速度太慢了。哇，高手打他们太轻松了，只剩最后一个了。高手站在老婆孩子面前，轻松的把他打败喽。哇，高手实在是太牛了。最后是我们的上帝登场了。哇塞，天神上帝直接从他的天空中跳到了我的世界大陆上。哎，他来到了这个武器合成室，发现哇塞，墙上面这些材料有点复杂嘛。哇，原来他要合成的是一个灭霸手套啊。哇，这是一个紫色版的无限手套。上帝如果有了它，那应该是什么 BOSS 都可以打败了。哎，上帝还是像以往一样啊，直接开启了作弊模式，从这个材料合成板上直接把材料全部都拿了下来。
然后啊，直接在合成台上开始按顺序摆放这些个宝石。哇塞，这无限手套就是牛啊！这个合成的流程都这么复杂。哎，不过啊，这些都难不倒上帝。哇塞，上帝把这个手套装备上之后，简直是太牛了！这个手套快比上帝一个身体都要大了。啊，上帝赶紧啊，感受一下这个手套的战斗力如何。哇塞，上帝要挑战的是一个等级都无法显示的无脸男了，这家伙战斗力是非常的强悍啊！一般小贝我如果看到了这家伙，我一般就死翘翘了。哇，上帝的这个无限手套可以把这个家伙给限制住啊，让他移动不了啊，他根本就无法靠近上帝啊，只能站在那挨打。哇塞，这个手套真的是太牛了，而且上帝到现在几乎都没怎么费血啊，而且就算这家伙能打到上帝，我们的上帝根本就不带怕的，因为上帝总共有7行血啊。哇！上帝把这家伙解决完之后，直接来到了最后的斗兽场，一个人单挑着整个僵尸大军。你们这些家伙有多少一起上吧！哇塞，上帝的这个无限手套实在是太牛逼了！哇，他直接把这2个大巨人和这个 BOSS 一起把他们拼在了一起，然后啊，全部送他们归西喽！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今天啊，菜鸟、高手和上帝3个的表现分别可以得多少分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哟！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，记得给我视频点赞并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